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9月1日晚间20点整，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外围市场道琼斯工业指数表现道指这一轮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分别是悟空首阴这个阴线呢，我们看到了它是有别于上涨和震荡的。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走八阶阴线组，八阶阴线组是4根K 线组成。首先呢是八阶阴线的主体阴线，后面跟随着一些妖怪 K 线，这3根妖怪 K 线呢干扰了我们对行情的判断，但最终呢沙僧 K 线走了出来。沙僧 K 线走出来之后走唐僧阴线组，这唐僧阴线组呢是由2根 K 线组成的。首先呢它的妖怪先出来，然后最终呢走出唐僧阴线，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昨天晚间出现了一个新的下跌阴线。那么这根下跌阴线的出现呢，标志着道指可能要进行的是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那目前来看周线级别下跌西游走到哪个位置呢？走到悟空阴线和八阶阴线的这个位置。那么下面呢就有沙僧阴线周线级别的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最终会走出来。那我们的这轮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的目标位呢，就接近于29653这个点位。我们看到了这轮周线级别的下跌呢，有可能发生的周线级别的下跌呢，是与前面行情相互对称的。在前面的行情当中道指36952高点出现之后，做出了2轮半的周线级别下跌，2轮半周线级别下跌完成之后周线级别反弹，然后呢这个位置呢就有可能继续发生周线级别的下跌。这意味着整个金融市场都会因为道指的下跌因为道指的周线级别下跌受到影响因为美股占全球资本市场60%以上所以道指的下跌呢，一定会对 A 股市场会对比特币市场都会有一定的影响。那分析完美股之后呢，我们回到比特币的行情当中。那这轮行情当中比特币几乎同步了美股的运行规律69000美金高点出现之后，走出同美股类似的周线级别我们现在看的是周线级别，周线级别的2轮半的下跌西游之后发生了反弹。那我们看这里的反弹，它的第一轮的反弹17605点低点出现之后，第一轮反弹是日线级别的，但是这个日线级别走的并不完整，仅仅走到沙僧位之后开始下跌。下跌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了它走的时间级别是4小时级别的下跌，也就是说这一轮行情还没有做出日线级别的下跌。那么我们就有希望等待它走出日线级别的下跌，跌破这个收敛三角形之后这个收敛三角形是波谷连线和波峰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收敛三角发生跌破完成了一轮4小时级别下跌。4小时级别下跌完成之后，做小日线反弹，小日线完成反弹之后做第2轮的4小时级别下跌。目前正处在第2轮4小时级别下跌完成之后的一个震荡区间。当然了，我们在行情当中看到了这样的一个现象就是当前行情当中这个绿色线波峰的连线同下面波谷的连线，这个黄色线正处在什么位置呢？正处在一个非常关键的位置，也就是焦点位这意味着今天晚上的行情将会有可能发生变盘。这个变盘呢，我更多的是认为向下变盘，因为我们知道焦点位它是存在一个非常重大的变盘可能性的特别是在焦点位非常容易出现下跌这个下跌呢，我们看到原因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它出现了一个非常大开口的一个收敛动作。我们认为大开口的三角形，大开口的收敛在焦点位非常容易出现快速的下跌。那如果能够出现快速下跌的话，那么我们这轮行情对它一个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就能够形成那我们当前行情当中这个位置，也就是8月19日、8月20日这个位置是一个悟空阴线日线级别的悟空阴线，然后震荡小日线反弹之后走八阶阴线。那么当前行情在日线级别的这个角度来说，是一个沙僧阴线的这个位置，所以呢，如果焦点位发生急速下跌的话有可能跌到19000美金这个位置上它是一个
唐僧阴线的这个位置。但这轮行情，我认为对于比特币来说啊，在这轮行情当中啊，虽然表现不好啊，一直处在下跌的状态，但这几个交易日呢，美股快速下跌的同时，比特币的下跌的幅度并不大啊，因为我们之前看到了比特币有达到10%的下跌，那这一天呢，美股可能下跌幅度达到3%，那这轮美股继续往下跌的时候，比特币的跌幅并不大，特别是在最近2个交易日啊，比特币的震荡的范围啊，仅有2%左右。所以呢，这轮行情走到这里，如果美股继续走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的话啊，它如果跌速放缓的话，比特币还是有可能在$19,000附近啊发生一段行情的反弹啊。当然了，这个反弹呢，它的反弹力度一定会小于第一个轮次的反弹力度。我们看到了它的第一轮次从17605反弹上来之后啊，走到$25,000，大概的幅度是40%。那第二轮反弹的力度呢，我认为是$19,000到$23,000左右啊，它是20%左右。然后这个反弹逐级啊，它的反弹力度逐级减弱、逐级衰弱下去之后，形成我黄色线啊，黄色线这2个黄色线，这个黄色线呢是5月份波峰连线和这个17605低点形成之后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底边线啊，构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啊，最终呢围绕这个收敛三角形做一系列的震荡。震荡到10到11月份之后，这个平台底部的这个平台将会完全被击穿，最终呢，比特币的低点我认为是在$10,500附近。那我用均线系统画出了目前比特币的一个压力位这个位置啊，目前的压力位是在$20,000到$20,360这样的区间。这个是小时线的144和169日均线啊，这个均线压制作用非常强大。那如果它发生突破的话啊，如果在这个行情当中啊，它如果发生突破的话，那我们进场下一个空单的点位就要升级到4小时级别。也就是说，如果它能够刚才我们说它有可能在这个位置上下跌，但是呢，如果发生反弹的话，我们在哪个位置做空啊？主要是想表达这个观点。如果它发生反弹的话，我们下一步的做空的位置，我们也参考这个144和169日均线啊，大概位置是$21,500附近啊。随着它这个均线往下走啊，我们对这个做空的位置也有所调整啊，也会有所调整啊。那么当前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波峰连线依然处于非常明显的压制作用看这个绿色线所以呢，当前行情当中下跌趋势并未改变的条件下我们依然以做空为主除非这个趋势转过来，我们看到转过来它会走出这个我绘制出的这个黄色线和绿色线这样的一个趋势。当然了，如果发生变盘的话有一种可能是打到低点之后反弹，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以横带跌出现反弹当然了，现在这个行情还没有出现反弹，仍然是以做空为主那我们有空头仓位的话，耐心等待它落到$19,000。如果没有空头仓位的话要等待它能够出现4小时级别反弹的4小时级别反弹在这个压力位附近去布局空单。然后我们看一下以太坊，以太坊对这个比特币的交易对这个东西非常重要它是一个以太坊对比特币价格的一个变速箱那今天呢这个变速箱再次出现了上涨，但是我们看到了以太坊对比特币的这个比值目前处在一个压力线的这个位置上，起码是日线级别的压力线的这个位置上我用黄色线画了出来。同时呢，它在反弹过程当中不断的接近前高0.088，接近前高的这个位置上，它就存在着很大压力。所以说呢，如果以太坊在这个震荡过程当中接近了这个黄色线的焦点的这个位置，是非常容易出现下跌的。那如果以太坊和比特币的比值出现快速下跌，以太坊呢将出现一轮
领跌的行情。那我们回到以太坊的这个结构上来看我把这个图形简单化了，前2天画的比较复杂。简单化之后呢，我们看到了它是一个弧形顶的这个概念我们连接了弧形顶，连接弧形顶之后呢，我们发现了它的主要的阻力位呢是在1650美金，在这里是第一个阻力位。同时呢，日线级别144和169日均线也构成了一个它的阻力，所以呢，上方三重大山的三座大山的压力下以太坊的反弹是受到局限的，是受到局限之后，我们调整它的这个时间级别可以观察到它正在形成我们波峰连线连过来波谷连线连过来，它正在形成一个收敛三角形，并且呢，这个收敛三角形是大开口的收敛三角形。如果持续在这个收敛三角形当中震荡那我们看到了9月5日这一天，9月4日到9月5日这一天是它的一个焦点位，所以呢，这个位置呢是容易发生下跌的一个位置焦点位。这个焦点的点上是容易发生下跌的，所以呢，以太坊对它的行情来说，我们应该在目前的点位上逐渐的去布局空单，去获得它趋势上的利润目前呢，以太坊它在行情当中，它的反弹时间级别是大于这轮从878美金反弹到高点2050美金，它的反弹的时间级别是周线级别的，所以呢，这轮下跌呢有可能发生周线级别的下跌对于以太坊来说对于以太坊来说，那行情当中呢出现了悟空阴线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也走出了8件阴线但是8件阴线后面跟着周线级别的一根阳线。那这个阳线呢，有可能是妖怪 K 线。什么是妖怪 K 线呢？就是干扰性 K 线，干扰了我们对下跌行情的一个判断的 K 线。那8件阴线还没有被杀死之前，它的周线级别下跌趋势依然存在依然存在。下方呢有可能走出唐僧阴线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这也是我们对行情下跌趋势判断的一个依据。这是 Luna 的老币 LUNC 我们看 LUNC 的时候一定要看它的这个1000倍的 LUNC。为什么这么看呢？因为我们看到了 LUNC 是之前 Luna 嘛，它的在这个行情当中有了急速的下跌从119美金跌到0.50112这么大的跌幅呢，会影响我们对行情对 K 线的分析。所以呢，我们看它的合约就是1000倍的 LUNC。怎么看呢？根据 K 线稀有战法它目前为止已经走出了日线级别的上涨稀有，日线级别上涨稀有的位置，悟空阳线8件阳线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走出了这组上涨稀有之后，它依然在往上冲，那我们就对它有这个周线级别上涨稀有的一个预期。周线级别上涨稀有呢，那它目前为止走出了这个悟空阳线组通过合并 K 线之后我们找到悟空阳线组，那目前呢走到了8件阳线的这个位置上，那接下来的行情周线级别就有接着往下走的这个预期。在这种预期的情况下呢，我们再把时间级别切换到日线级别。那目前来看它已经走出了这个第2轮的日线级别上涨稀有，那我们就在这个第2轮日线级别上涨稀有的一个震荡区间去找到可以做它现货的一个位置因为LUNC 这个波动还是非常大的。那怎样找到它现货的进场位置呢？首先它是第2轮日线级别上涨稀有，我们再往下切换之后找到这个第2轮日线级别上涨稀有的开盘的这个位置，也就是今天9月1日9月1日的这个0点左右，它出现了一波上涨。那这波上涨呢，它一定会有个时间切换时间切换之后呢，它的这个日线级别的开盘价日线级别开盘价构成了我们止损的这个位置我们进场之后止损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呢是在0.22美金附近0.22美金附近，然后再次切换到4R级别。如果它能够进行回落，我们看到4R均线多头排列了这个，但是它一定会回踩到0.23美金附近，构成了什么呢？构成了一个4小时级别上涨稀有之后小日线级别的回踩小日线级别的调整。这个小日线级别调整呢，我们一定要看一定要找到小日线级别的一个
悟空阴线，如果连续发生小时线级别调整，走出小时线级别的下跌西游啊，这意味着是我们一个建立第一个仓位的一个时间点啊，那有可能是到 0.225， 也有可能到 0.23 啊，这个根据当时行情来判断啊。进场时间点，进场的价格出现之后，设置一个止损，刚才我们提到了是一个大概 0.22 美金附近啊，这个位置呢是日线级别悟空阳线的一个开盘价啊，有了进场位置，有了进场的时机，有了止损位之后，顺应这个行情去做啊，才容易在行情当中获利。如果出现错了，我们发现我们错了，立即止损啊，因为它这个波动目前来看已经涨幅非常巨大了啊，已经涨幅非常巨大了。我们测量一下啊，这一轮行情它已经涨了 220%， 风险大，我们就要这个一定要控制风险。控制风险的一个方法就是控制仓位啊，控制仓位，设置止损啊，最终呢才能够在行情当中获利啊。我们可以一直错啊，可以一直错，但是方法一定要对。我们只要对了一回，就能赚到行情当中趋势上的利润。趋势上的利润对于我们来说是获利非常巨大的啊，是可以弥补之前所有错误的啊。所以呢，无论是多头也好啊，空头也罢啊，最重要的一点，在行情当中能够吃饭的一点，就是做趋势上的获利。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淘宝、拼多多、抖音上购买我的这本同名的书。然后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关注，同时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感谢大家，再见。